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大家要注意去兰展买兰花的事项。你们再看一下，这盆是朋友买的兰花，当时他买的时候呢，他没有去留意看，买回来才发觉，这个兰花呢有病菌，就是有那个白粉病、甲壳虫那些之类的。如果你要买回来不留意看的话呢，这些病虫害呢，你要把你的兰花带的家里呢，把你自家的兰花没有病虫害的呢给染上。所以说买兰花的时候呢，一定要留意先看有没有病虫害。如果有病虫害，你真的很喜欢，你买了呢，你一定要拿回家跟你自家的兰花隔离，这样子才不会传染到你自家的兰花。你们再清楚看一下，它这盆兰花的就是植株上呢，特别是底部，你看它那个黑斑黑点很多，其实它呢就是有甲壳虫和白粉病，没有处理好，所以说它时不时都会繁殖发生，特别是阴雨天气，最近开始又气温上升，它繁殖的很快。这个朋友呢买回去之后呢，他发现有这个情况呢，他开始做就是说杀虫措施了。一共做了差不多几个星期吧，这个是他买回去之前他没有跟我说，后来他跟我说呢，他就按照我们跟他说的那种方法，他去杀虫，基本上给他控制的蛮好的了。他当时买来的时候呢，就是没有拍那个视频，因为他没有留意也没有注意。后来电话说的时候呢，我就跟他说要怎么样去做，这是他已经做完之后差不多要做完了，我就让他拍个视频，这样子是把结果拍下来让大给大家分享一下。就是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就是买兰展的兰花要小心的，因为兰展买的兰花呢好多就是兰友种的兰花呢，它不像我们华人会没有greenhouse， 他们基本上都是有 greenhouse。 如果 greenhouse 呢，它兰花太多了，没有就是空气流通不好，它很容易滋生甲壳虫和白粉病，他们会经常喷洒药物。像我们是没有这种的，就是天生天养的，就是全部是开放性的呢，要有病虫害呢会比较少，因为我们是空气很流通，他们的不好的就是空气不流通，会有这种现象。